其实我早就爱上你了，对不起你可不可以原谅我，我知道是我自己太迟钝了，我不该瞒着你，我也不该这么的懦弱。但我每次都在想，什么时候你没有那么讨厌我了，我再来跟你坦白。我更不应该让你陷入这样的困境。玲玲，你告诉我该怎么做，你才会原谅我，好吗？还给你。不明白，多热爱，天真像个小孩，以为心情能翻过大海。但后来，你现在是要跟我划清界限。以后再也不想见到我了。不是，我只是不知道应该怎么原谅你。算了，我想放过我自己了。我想忘了那个小男孩，忘了永远有多远，忘了杨兰好，重新来过。